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19年8月3号，星期六，农历是7月初三。好，下面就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。喂，你好。Hello， 你好，台长你好，你好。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卢俊荣台长。嗯，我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请台长帮我看74年属虎的男的。74年属老虎的。嗯。啊，对。好，说吧，想看什么？看身体啊。看我的身体啊，看一下。哎呦，哎呦，你这个人虚的不得了哎，身体啊，你的后脊背啊，你的肾脏啊，这里全是黑的，所以你的肾脏不好，你的腰椎不好。对。啊，我跟你讲了，你要特别当，明白吗？好的。嗯。你要改了，你这个人年轻的时候。犯邪淫太多，好好的改毛病啊、嗯、听懂吗？好的，你不能这么萎靡不振的，一个人活在世界上不是为了吃喝玩乐来的。嗯，好的啊，要好好念大悲咒啊，增加自己的理念、嗯、好吗？好好，经念不啦？嗯，什么经念不念？有啊，有在念。还有啊，血液循环也不好，血液循环。对，因为之前我跌倒骨折，然后现在我还在坐在轮椅上。现在知道了吧？我就跟你讲了、嗯、你跟我记住了，他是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啊，他到了时间你就倒霉了。所以很多人现在牛的不得了、嗯、觉得自己很能干啊，什么都行，没有到时间呢，一到时间就躺下来了，明白了吗？嗯，你要知道啊，还想麻烦看我念经的质量好不好。质量嘛，就是阴气太重呀。哦。啊，你这个要阳光一点，你要经常想到以后身体好啦，我还能做什么？要求菩萨保佑啊，嗯、一定会让我好起来的，很快的、啊嗯，对不对、啊？你自己要有信心啊！你自己连你自己都没信心，谁帮你有信心啊？你告诉我呀。好好。好吧。好，我会说。好，感恩台长。台长，麻烦你帮我看我太太，75年属兔的。75年属兔的，嗯，啊，看他要找工作，嗯，他前一段时间不大好，现在开始有点走运了，嗯，哦，他要到8月20几号，应该就开始越来越好了，好，现在你的太太过去话太多，嗯、做人呢、嗯、嘴巴太刻薄，讲话，明白了吗？嗯，啊、好。嗯，其他没什么。好的，感谢台长。嗯嗯，好，谢谢台长。好，再见再见。嗯，好，谢谢。怕人讲，你还修得好心啊？师父跟他讲没两句。哎、你请讲。嗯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哎。您辛苦了，请问我赶紧时间，请问一个1942年的马，女的，她念了1000多张小房子了。您看了她身上打胎的孩子走了吗？还有灵性吗？42年的马。42年的马。女的，啊，孩子都走掉了，打胎孩子都走了，嗯。灵性还有吗？灵性有，在颈椎上还有一个，嗯。颈椎哦，一般要多少张那小房子？这个没什么，63张念完吧，嗯。好的，感恩师父，感恩菩萨。因为这老太太和她儿子有冤结，她学了1万遍的解结咒，每天念21遍，然后呢，心经念7遍，又许愿了21张那个化解冤结的小房子，念完了。但是呢，他还没有化解。你得看看跟他儿子这块叫多少张小房子。你现在本身许愿就有问题。你1万遍解结咒，你像这种1万遍解结咒，2-3天就念完了，一天念21遍，你不是拖死啊？你怎么会有灵啊？他也许愿了，许愿的那个化解冤结小房子，你给开个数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我就跟你讲话，你听得懂吗？我现在跟你许，嗯、比方说我现在跟你许愿，我一年给你吃多少多少粮食，每天分下来就几颗，你吃得饱不啦？每天？嗯。像这种姐姐做，我们每天至少念108遍的。哦，哎呀。许愿1万遍。应该小房子啊。有什么用啊？嗯，好的。听也听不懂啊。嗯，水到渠成，跟孩子的冤结不是这么3天2头的。他今天投到他家里，就是跟着他来做冤的。啊，念几遍小房子就好了，那还有因果了。感恩师父，感恩菩萨。那您看，那需要多少张小房子的这个化解冤结的？
化解冤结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吗？像现在至少73张啊。好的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傅。不要不要纯粹的为了小房子就能，如果你没有用心去化解，没有用心去感恩菩萨，让他让他我们化解要诚心诚意的。你不能嘴巴里念经啊，心里还是想着要这这念经念掉算了，不可以的，要很认真很诚心的。我们学学佛学法全部用心的，不是说一个行为啊，听不懂啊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嗯。再请问一个1983年的猪男的，他念了他妈妈给念了3500张小房子，放生了19万多的鱼。他现在哈，得3年来呀，每天有声音在他耳边骂他，说他是猪的师傅。您看看，给开个功课，这小房子数和放生鱼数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83年的。你给我记住了，你给我记住了，你们都是这个毛病。你们不要以为数量大、放生大就可以把人家赶走，要用心对人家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，听得懂，知道了。你放3000张、4000张、5000张，你不用心对他好，不想真正的忏悔，他不会走的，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叽里呱啦，嘴巴讲的这么快，有什么用啦？你以为啊？你以为是数量啊？你以为学佛修行都是数量的问题啊？我问你啊，你生病的话，你把医生开2年，医生说会好起来的，你把2年的药全吃掉，你说你会好不啦？感师傅，感菩萨。真那么开玩笑一样的，好像多少鱼放下去就会好了啊？多少？你说这是数字游戏啊？那是用心的，那是用心在感动，让菩萨能够帮你。然后一边在还债，你确实欠了这么多冤结啊！我念多少张多少，那有钱的人全部没有业障了，听得懂不啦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感恩师父，感恩菩萨。不要这么没出息好吧？他不是数字游戏啊，他不是一种数字啊，他是用心要忏悔。哎呀，一边念经的时候我忏悔啊，我过去曾经伤害他了，请观世音菩萨原谅我啊！你这样的才灵的。知道了，感恩。菩萨，感恩师父。这样啊，真的。那您看看这个修不好的，你否则讲啊。他这个耳边广有那个有一个生命跟他说，他是丁中的师父。3年来就这个男孩子，他妈妈。男孩叫丁中是不啦？不是，他这个男孩子不叫丁中，这男孩子这个83年的猪，这男孩子耳边所有人在骂他，说他是丁中的师父。他是丁初，这男孩子是丁中的师傅。好了，有可能的呀，投人了呀。哦，过去是师傅呀，现在变傻子了，也就是说他自己的业障自己背呀。他自己业障他自己背。啊，对呀，他背了嘛，就背成这样了。他自己念不了，他妈妈给念。妈妈念的效果绝对不如他自己一起念好啊。对。是的，师傅没有话讲的，这连这个都不懂啊！好好念，老老实实每天就这么念，水到渠成，没有捷径的，听得懂吗？个人业障自己背，没有捷径的。给了你这种药，说长期吃会好的，那就是一种方法啦，听得懂吗？我问你，一口吃的成一个胖子不啦？白师傅知道了，白师傅。为什么我现在5000张了，小房子放多少张生了？就好了，你这世界还有余，还有的，把人家杀了之后，你把换弄点钱就不要枪毙了。你把人家杀掉之后，你就是说我赔你点钱，人家家属就放过你了。嗯，听得懂吗？好的，师傅，听得懂，听得懂。好了，那这小房子叫他就是慢慢念，21张一波，是吧？对呀，对呀。嗯，好的，放生叫他资源放，就不停的放。对呀、啊，你就是慢慢的，用不着很多的，一次放个100条啊，50条都可以，主要是靠坚持。我跟你们说了，任何修行成功，任何在人间的成功，靠着一个诚，一个恒，一个是诚心，一个是恒心。恒心就是时间很长很长，所以一个人成功的话，再光光有诚心，哎呦菩萨，你保佑我哟，没有恒心，好了，没有用的。听得懂吗？像你们学佛有诚心的，有恒心的话，又没有诚心也不行啊。好了，感师傅，最后问一个1994年的狗，你给开个数，看他那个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，像有灵性吗？有啊，哪的狗？78张。
78章，78章小房子，他的药精者、嗯、是吧？在他喉咙里、心脏这个地方跳来跳去。好了好了，好了，你以后要记住，讲话要慢一点，听得懂吗？救人不是靠嘴快的，人家说嘴快李二娘，有什么用啊？你救得了人不啦？我像你一样上去，我像你一样出去渡人，好不啦？人家还听了耍嘴皮子的。我错了，师傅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傅，他们业障他们自己背，感恩您，再见。哎，不好改的，真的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喂。讲话，请讲话。我想开一个图腾。你学佛没学佛啊？学佛了。念经了吗？念经，一直在念经。念经的时候礼貌都不懂啊，中华文化。啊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师父礼貌都没有的。对不起，师父。你以为打问讯电话连个你好都没有的？你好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师父，我太紧张了，没想到自己打通了，对不起。讲吧。我想看一个96年的老鼠。男的，女的？女的，我自己。好了，看到了，想看什么部位？讲吧。我想看一下我没有机会留在澳洲。96年属什么老鼠啊？属老鼠，对。哦，感恩菩萨，感恩，太感恩了，现在打通了。像你这种至少2年半。2年半有机会、有缘分吗？缘分要自己不停的在增加的，缘分是有一点，但是还是有很多阻碍的。对，因为之前师傅跟我说过，我能够就是叫我去托别人找，就是通过姻缘来留在澳洲。只有你现在其他没有办法了。对对，现在我其他没有办法了。你不要乱找啊，没有办法的。你要这个东西要随缘，水到渠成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我想看一下我的业障比例，还有灵性，身上哪部位有灵性？身上有啊，颈椎、脖子后面都有。对，脖子特别不舒服。嗯，这个地方灵性特别多，都是闪灵啊，都是海鲜类的闪灵。对，我的脖子特别不舒服。那我身上有大灵性吗？嗯，有一个女的老太太。嗯，是长什么样子的？瘦瘦小小的。瘦瘦小小。鼻子蛮高的。你给她念吧，63章。63章。对，因为我就是特别容易不开心，然后容易，而且最近比较容易就是恐惧。然后不是很愿意见人，特别比较自卑一点。不是自卑啊，忧郁啊，听不懂啊。对，我有点忧郁。你自己要当心的，你不要为了留下来随缘，听得懂吗？现在在澳大利亚要找婚姻不是这么容易的，很多男的都是骗子啊，听不懂啊。嗯，那师傅刚开始说，因为我特别刚刚没有听得特别清楚，你说的2年半那个。2年半才有机会，所以你现在白忙，听不懂啊？哦，明白明白。就是、而且你要找外面那种男人，他整天的对你这种做那种不好的事情，你说你还修心啊？你只有靠正规的道路，你不能靠这种方法的呀。而且他们到时候就不会要你的呀，到时候就把你甩了。他们这报纸上揭露了很多男人专门换女人就做这种事情。那我想看一下，再看一个亡人可以吗？我妈妈已经帮她建了500多张的小房子了，赵就是走销赵，然后金子的金，荣华富贵的荣，就是两个火那个荣。金是精神的金是不啦？对，对，金子的金，金子的金，然后火这边的荣，荣华富贵的荣。啊，金就是金银铜铁写的。经营的经是不是啦？对对，经营的经。叫少赵啊还是少啊？赵走销赵走销赵。赵金。赵荣。荣赵金荣，男的女的？09年，男的。09年走的。09年去世的。金荣，你给他念多少张小房子啦？500多张了。赵金荣，看看啊，是不是一个长脸呐、啊？对对，长长的，眼睛小小的、啊、眼睛特别小、啊、鼻子蛮高的。啊，对，鼻子还行，挺高的。我外公很高的，阿修罗，阿修罗很高的天。哦，感恩感恩感恩，我妈妈已经帮他念了500多张的小房子了。嗯，我想再看一个68年的猴，
我妈妈，想看她身上的灵性。在肠胃和心脏上。肠胃和心脏上。嗯，78张小房子，放生2500条，慢慢放。那我想看一下，我刚刚那个96年的猴要放生多少条鱼？800条。嗯。800条。好了。业障比例有多少？业障比例。几几年了啦？96年属猴，96年属老鼠。24。24。哦，哎、感恩感恩。好了好了好了。可以再开始我几句吗，师傅？特别不容易打通这个电话。乖一点，乖一点，一切随缘，听得懂吗？好的好的。没有到机会，做什么事情都不会成功。有机会来了，自己加上努力就能成功。不要去追求这些东西。靠留下来，你靠自己伤害自己的身体，伤害自己的精神和灵魂来留下来啊！你变得那么这么脏啊！你不是哪个地方不能学佛啊？听得懂了吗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不要去搞这些东西，有机会就留，没机会就白。听不懂啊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听师父的话，不要去让自己变得来非常非常的难受。一个人活在世界上要放松，听不懂啊？对的，对的，我最近就是特别的不开心，经常、有什么啦？抑郁，大不了我们回去，大不了以后我们再来，有什么关系啦？好了。嗯，好的好的，感恩师父，对不起，感恩感恩，谢谢你。你要相信菩萨，签证什么怎么全部要靠菩萨求的，要心诚则灵，听不懂啊？听，我一定会好好念经。好了好了，再见了。感恩师父，谢谢谢，感恩感恩菩萨。喂，你好。喂。你好。喂，你好，卢太长、今天真的终于有缘分，我刚才请菩萨加持能打通你的电话。我最近发生了很多事情，我先生7月13号他离开人间的。嗯，几岁啊？我想问一下，我的先生他现在去了哪里？他是7月13号去世的，就是叫陈建强。你刚学佛吧？刚学佛不久吧？我是这几年我都有，就是2006年吃全素，后来呢退转，当中有退转过。啊。是啊，我会看不出来啊，你跟我一讲话我就看出来了。谢谢您啊，感恩了，今天终于有缘能。我跟你说，人不要到了倒霉的时候才想到师父，才想到菩萨，临时抱佛脚，听得懂吗？我知道，我还没有修心灵法门，我是刚刚就是接触看的视频看的多了，我就想跟您通电话，想找您。你不会念经，我要帮你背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可以。我有念大悲咒。我这没用的，单单大悲咒怎么用了？你要很多经一起念的，哦、你要念学会念小房子还债的。我就是想找您帮忙，我就是想学习念小房子。我先生，你现在我只能帮你看看你先生在哪里，其他的你打电台的电话9283275，听得懂吗？我好，帮我看一下我的先生吧，就是他是7月13号走的，上个月就是叫陈建强，在下面呢，在地府啊，嗯。那如果我念小房子，我还没有念过，如果念小房子的话，要念多少张？像你要把它抄了投胎的话，你就要130张。哦。你好好念吧，你赶快平时打那个9283-2758。我记一下那个9283-2758。我记一下啊。多少啊？9293-2758。2758。啊，你打这个电话，然后你问他们情况，他们会跟你讲的。小房子怎么念？好吗？您能不能慈悲一下？盲库就是乔喜财，就是2017年走的乔喜财。我已经跟你说在下面了呀。嗯，就是我还有我的爸爸，我的父亲他也是走了，2017年走的。叫乔什么？乔喜财。喜是什么喜啊？就是乔石的乔，喜就是喜欢的喜，然后财就是一个财，就是人才的财。哎呦，哎呦，你爸爸更糟糕了，比你老公还糟糕。我爸爸是以前做那个捕鱼的，杀生行做捕鱼的。现在知道了吗？我告诉你、嗯，我都不好意思跟你讲啊，他现在在地狱里啊。我爸爸呀。啊，
你现在叫、哦、你这叫好啊，2016年就学到现在不学，你真的没出息哦，真的。不是我2016年我没有修心灵法门，我是最近就是今就是我有缘分看到很多那些视频，我就知道了这么多些道理了，我就懂了很多，因为我是之前你赶快救救你，你赶快救救你爸爸吧，还有救救你老公吧、哦、他们在下面很苦的。哦，陈建强也是在下面很苦啊。对啊，他是脑干出血。两个人全在下面。哦。你相信不相信呢？你要不相信，师父可以叫他们晚上来找你的呢。我相信，我相信。你好好给他们念经吧。好。好了。哦。听懂了吗？好好努力了。嗯、我下次能，我有机会能见到您吗？完全有机会。好吧。好。嗯。好，好，谢谢您啊。再见，再见。嗯、感恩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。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